他是一个很真性情的人。那你本来对他印象还有什么？蛮会。不好意思，我们今天结束了。安家食堂烧上一开播，可假沿途失控，爆料王大陆遭紧急中离。安家食堂带给我非常多的快乐，希望，台湾可以做出很好的 reality show。是真真实实真人秀，我相信我们做到了。由张艾嘉、林君、杨佑宁、柯佳嬿、王大陆出演的实境综艺《艾嘉食堂》即将在10月5号本周六播出，经举办记者会，制作人 B2 透露，节目筹备四年，前两年碰到疫情延宕，高额的版权费加上全程在苏梅岛拍摄，制作费相当可观，至今还在烧钱。版权费之前有公开过吗？蛮高额，对，但我们有签，这真不能讲。可以用天价形容吗？不用到天价。也没有到，但是套房绝对可以买。台北市蛋黄区。哇，我查一下。制作费可以透露吗？敬意要跑不掉。很久没回台湾演艺圈的王大陆，不小心接连被张姐、柯佳嬿爆料。我最初认识他的时候，他只不过是我儿子的朋友，就是每天晚上出去，早上才回家的朋友。Oh my god！ 他就是我好朋友的妈妈。所以其实更不能得罪好朋友的妈妈，因为还要跟他朋友过日子。他后来就是把这个关系反过来了，他就跟张姐变成朋友，所以现在奥斯卡是他朋友的儿子。奥斯卡以后看到他是要那个 Uncle 大陆，对 Uncle 大陆，相反。哇，你辈分变高了，对，辈分提升。他跟我想象中的就是更好相处。你本来对他印象还有什么？蛮会谈恋爱。不好意思，我们今天结束了。我们教育一下，不好意思，你有看吗？现场谈恋爱的样子？现场有当然没有，没有。我发现大家眼睛突然亮了，发现。现在跟女朋友还状况还好，我就不喜欢。是不好意思，我们要再教育。他有回答吗？没有回答。